大约在公元6世纪的时候，没有人能够想象到，在那一片广袤的阿拉伯半岛的沙漠地带，竟然会崛起一个横跨欧亚非3大洲的巨大文明。那时候的阿拉伯半岛基本上就是当时2大超级帝国的后院，它的东边是强大的波斯萨珊王朝，西边呢是信仰基督教的拜占庭帝国，也就是东罗马帝国。这2个超级帝国就跟2个巨人似的，阿拉伯半岛就夹在他们中间，是个谁也看不上眼的小角色。半岛上住的那些阿拉伯人呢，基本上都是以游牧部落的形式存在的，就是今天在这儿放羊，明天看那儿草多了，就牵着骆驼赶着羊拖家带口的搬过去。整个社会属于一个非常分散的民族和文化群体。说的再直白点，就是一盘散沙，谁也不服谁，今天你打我，明天我打你的，都是家常便饭。而且他们中的大多数人呢，在信仰上也都是多神论者，崇拜着各种各样的神。当时在麦加有一个非常著名的宗教中心叫科尔白，里面存放了360多个神像。然而接下来一个人的出现将彻底改变这一切。公元570年左右，就在阿拉伯半岛的商业中心麦加这座城市里，一个名叫穆罕默德的男孩出生了。他的原生家庭其实相当不错，是个商人家庭，属于麦加一个比较有声望的部落，叫古莱氏部落。但在他还没出生时，父亲就去世了，让他一来到这个世界就是个遗腹子。到了他6岁那年，母亲也没了。后来他的叔叔阿布塔利卜就收养了他，在叔叔的照顾下，穆罕默德从小就跟着商队穿梭于各大商业路线。他在路上见识了不同的文化，亲眼看到了基督教和犹太教是怎么回事。所以这个经历对于他后来的思想形成呢是至关重要的。据说他那会儿特别喜欢一个人跑到麦加附近一个叫希拉的山洞里去冥想思考人生。就在他40岁的某一天，他正在山洞里琢磨事儿呢，突然天使加百列就出现在他的面前。从那一刻起，天使加百列就开始向他传达真主的话语。此后的20-30年里，加百列不断降临，把一段又一段的信息带给穆罕默德，直到完整的启示逐渐成型。最后呢，被人给整理编纂成了一本书，而这本书就是伊斯兰教的核心经典《古兰经》。从这以后，穆罕默德就算是正式出道了，他开始在麦加这座城市里传教。他宣扬的东西主要就几点：第一，天底下只有一个真主，你们之前拜的那些全都是冒牌货；第二，反对偶像崇拜，不能给真主捏个泥像画个图片什么的，那都是不对的；第三，也是最重要的一条，他主张所有人在真主面前都是平等的，不管你是有钱的大贵族还是穷的叮当响的牧羊人，在真主面前大家伙儿都是兄弟，没有高低之分。而信徒们的身份就称为穆斯林，意思就是信奉真主的人。穆罕默德一开始传教也是困难重重，因为麦加的那些贵族们，那帮有钱有势的大佬们，他们控制着当地大多数的宗教圣地。那些圣地就跟咱们现在的热门旅游景点一样，每年都有大批的朝圣者来这里拜神。这人一多，生意不就来了吗？而穆罕默德宣扬的这个一神论，这就等于断人财路一样。你让大家都别拜这些假神了，都去信真主，那以后还哪有人来朝圣来送钱呢？这帮贵族肯定不愿意。于是穆罕默德和他最早的那批追随者们就遭到了非常严重的迫害，有些穆斯林被抓起来用酷刑折磨，有些就被赶出了自己的家园，整个形势变得是越来越危险。就在这最危急的关头，在公元622年，一个决定性的时刻到来了。穆罕默德和他的追随者们做出了一个改变历史的决定，他们决定离开麦加，集体迁移到了北方的另一座城市，叫麦地那。这次大迁徙在阿拉伯语里就叫做希吉拉。这件事儿在整个伊斯兰的历史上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后来整个伊斯兰教的日历就是从这一年开始算起的。这就好比咱们现在用的公历是从耶稣诞生那年开始算一样。到了麦地那之后，那情况是发生了180度的大转弯。麦地那当地的部落非常热情地接纳了穆罕默德和他的追随者们。在这里，穆罕默德终于有了一个可以施展拳脚的根据地，他建立起了第一个真正意义上的穆斯林社群，也制定了法律，组织了自己的军队，还建立了清真寺，让大家有了祈祷和聚会的场所。
这个时候的穆罕默德已经不仅仅是一位宗教领袖了，可以说他成了一个全能型的领袖。在接下来的几年里，有了根据地和军队的穆罕默德就开始带着他的穆斯林军队和麦加的那帮多神教徒进行了好几次战争。这期间也是打得有来有回，但是总体上啊，穆斯林的力量就像滚雪球一样越滚越大。到了公元630年，穆罕默德率领着一支1万人的大军，浩浩荡荡的就兵临麦加城下，他兵不血刃的就征服了麦加。他进入城市之后做的第一件事就是冲进那个他从小看到大的多神教圣殿，把他小时候看的各种神砸了个稀巴烂，但是他对那些曾经迫害过他的敌人们却表现出了惊人的宽容。他赦免了绝大多数人，跟他们说过去的都过去了，只要你们以后好好做人，咱们都还是好兄弟。这一举动也就瞬间赢得了人心。整个阿拉伯半岛上的各个部落一看这情况都惊呆了，大家一看穆罕默德这哥们儿不但能打，而且还这么有胸怀，跟着他混肯定有前途啊。于是各个部落也就纷纷皈依了伊斯兰教，就这样一个统一的有共同信仰的穆斯林民族形成了，而一盘散沙的阿拉伯半岛被他给彻底捏合在了一起。但是好景不长，公元632年，穆罕默德突然就去世了，这一下给这个刚建立起来没多久的穆斯林大社群带来了一场天大的危机。整个伊斯兰的信徒们群龙无首，瞬间就懵了。那么谁来继承穆罕默德的位置呢？他也没有留下儿子，也没有明确指定说我走了之后谁来接班。于是这个关于合法继承权的问题就成了一个贯穿此后1000多年伊斯兰世界的核心主题，这也成了伊斯兰教内部分裂的根源。当时穆罕默德的那些追随者们坐在一起讨论的那叫一个激烈，最后总算是选出来了一个人，就是穆罕默德的老朋友，也是他的岳父阿布伯克尔。大家决定就由他来当第一任的继承者。这个继承者的头衔叫哈里发，意思就是继任者或者代理人，表明我不是先知，我只是替先知来管理大家伙的。而哈里发这个称呼也贯穿了整个伊斯兰教的历史。就这样，波克尔成了第一任的哈里发，但他老人家岁数也大了，只干了2年就去世了。然后是第二任的欧迈尔，干了10年，再然后是第3任的奥斯曼，他干了12年。这前3位哈里发，他们都不是穆罕默德的儿子或者孙子，他们都是根据和先知的关系，还有个人的品德威望，被大家伙给推举出来的。正是在他们的领导下，穆斯林军队走出了阿拉伯半岛，几乎在1代人的时间里就改写了整个中东的格局。他们扩张的速度快得让人难以置信，没过多久，他们的土地就从伊朗一路扩展到了北非。当时世界上2个超级大国拜占庭帝国一下子就失去了叙利亚、巴勒斯坦和埃及这几块富得流油的地盘，另一个跟罗马斗了几百年的波斯萨珊王朝更惨，整个国家都没了。短短几十年的时间，一个刚刚从阿拉伯沙漠里边崛起的新兴势力，就把当时世界上最强大的2个帝国的大片领土给征服了。穆斯林的军队能获得如此的成绩，原因其实有很多。首先就是拜占庭和波斯这俩老冤家啊，在穆斯林崛起之前，刚刚打了好几十年仗，双方都打得精疲力尽了。其次就是这帮穆斯林战士，他们有强烈的宗教热情，他们是发自内心的相信为真主而战是无上光荣的，战死了直接上天堂，那打起仗来都是不要命的。再就是战术上的优势，穆斯林骑兵的机动性特别强，他们的对手很多都是重装步兵，穿着几十斤重的铁甲，行动笨拙。最后就是穆斯林对待被征服地区的老百姓政策相当宽容，他们打下一个地方就会对当地人说，只要缴纳人头税，那你就可以保留自己的信仰，不管你是基督徒还是犹太教，我们都不管你。这个政策可以说是非常的仁慈了。就在这前3位哈里发掌权期间，第一个真正意义上的穆斯林国家正式诞生了，它有了自己的制度税收和一套官僚体系。在穆斯林的传统观念里，这个时期被看作是伊斯兰教的光荣岁月。然而就在这片光荣岁月里，开始出现了一些不和谐的音符。其实这个时期穆斯林的内部充满了矛盾。第2任哈里发欧迈尔是被一个波斯奴隶给刺杀的，第3任哈里发奥斯曼也是被一帮叛乱的人给杀死了。
这连续2任最高领袖都是被暗杀的，就足以说明了内部已经出了大问题。奥斯曼死后，穆罕默德的堂弟也是他的女婿阿里成为了第4任的哈里发。有一部分人就认为阿里早就应该成为第1任的哈里发了，因为他是穆罕默德最亲近的男性亲属，还娶了他的女儿法蒂玛，是亲上加亲。这帮人后来就被称为什叶派，意思就是阿里的追随者。他们坚称穆罕默德早就私下里指定阿里当继承人了，所以只有阿里和他的后代才是唯一合法的统治者。但是另一部分人逊尼派他们不这么想，他们不承认有什么私下任命这回事儿，他们觉得咱们这是个信仰的大家庭，又不是你们的家族企业，领袖就应该由社群里最有能力最有威望的人来当，要大家伙一块选才行。这2种观念的冲突直接就把穆斯林社群给撕裂成了2半，所以阿里的哈里发生涯基本上就是在打仗和冲突中度过的，他不得不去对抗各种各样的叛乱者，其中最强大的一个对手就是当时叙利亚一个叫穆阿维叶的人。这个也不是个简单人物，他是个手腕高超的政治家，他也是被杀的第3任哈里发的亲戚。他就打着为奥斯曼报仇的旗号，拒绝承认阿里的权威，自己拉起一票人马就跟阿里对着干。他就建立了一个新的王朝，叫五麦叶王朝。双方的军队在叙利亚打了半天也没能分出个胜负。就在这乱局之中，公元661年，阿里在清真寺里祈祷的时候被一个极端分子给刺杀了。这阿里一死，穆阿维叶立刻抓住机会宣布我就是新的哈里发。他上任做的第一件事就是把伊斯兰教的首都从阿拉伯半岛搬到了当时世界上最繁华的大都市之一叙利亚的大马士革。更重要的是，他带来了一个全新的政治制度，就是王朝制。就是说哈里发这个职位啊，以后别费劲选举了，直接我儿子接我班，父死子继就行了。这个做法在很多虔诚的穆斯林看来简直就是对伊斯兰原则的背叛，但是它确实也带来了政治上的稳定，不用再为谁接班这事儿吵来吵去了。就在这个备受争议的五麦叶王朝统治的90年里，穆斯林军队发动了第2波更加凶猛的征服浪潮。五麦叶王朝的军队那简直就是势不可挡，一路狂飙。在东方，他们的大军越过了伊朗高原，征服了中亚的大片领土，甚至都打到了印度的边上。在西方，他们征服了整个北非，从埃及一路平推到摩洛哥。他们的大军渡过直布罗陀海峡，进入了伊比利亚半岛，也就是咱们今天说的西班牙和葡萄牙。当时盘踞在那里的西哥特王国根本就不是对手，迅速就崩溃了。穆斯林军队一路向北是高歌猛进，越过了比利牛斯山，直接杀进了法兰克王国的领土。法兰克王国就是后来法国、德国、意大利的前身。这时候整个欧洲都在瑟瑟发抖，但是历史的剧本往往就在最关键的时刻给你来一个急刹车。在公元732年，一场关键性的战役就阻止了穆斯林向欧洲腹地推进的步伐。在今天法国中部的图尔和普瓦捷之间，穆斯林军队遭遇了他们的宿命之敌法兰克人。法兰克军队的统帅叫查瓦特，外号铁锤查理。光听这外号就知道这位老哥肯定不好惹。双方摆开阵势大战，是一触即发。最后的结果是一路高歌猛进的穆斯林军队就被铁锤查理给硬生生的击退了。这场图尔战役后来被很多历史学家认为是世界历史上最重要的战役之一，因为它直接阻止了西欧的伊斯兰化，所以历史的走向往往就是由这样一场关键战役决定的。这外部的扩张暂时打住了，咱们再把视线转回到王朝内部。五麦叶王朝有个哈里发叫阿卜杜勒·马利克，这也是一位雄心勃勃的统治者。他一看这帝国地盘是够大了，但是这管理上还是有点乱，于是他就开始进行内部改革。他致力于把权力都集中到大马士革总部，强化了整个帝国的阿拉伯人身份，巩固了行政体系，还启动了大规模的基建工程。其中最著名的就是在圣城耶路撒冷建造了那个金光闪闪的圆顶清真寺。直到今天，那个金色的大圆顶仍然是耶路撒冷最显眼的地标建筑。这位哈里发还干了2件大事。第一，把阿拉伯语定为帝国的官方语言，以后大家写文件、办公都得用阿拉伯语。第二，就是
发行了印有阿拉伯文字的新货币，取代了以前大家都在用的拜占庭和波斯的货币。但是一个王朝看着再怎么光鲜亮丽，它的内部要是出了问题，那也是迟早要完蛋的。五麦叶王朝的统治其实一点都不稳固，各种社会和政治的分裂、叛乱和内战，就像一颗颗的定时炸弹一样，不断动摇着这个庞大帝国的根基。特别是那些不服气的人，尤其是什叶派的兄弟们，他们能就这么算了吗？当然不会，一场更大的风暴正在酝酿之中。公元680年，阿里的儿子，也就是穆罕默德的亲外孙侯赛因，他拒绝向五麦叶的哈里发屈服，他率领着只有几十个人的追随者，试图发动起义，结果是可想而知啊，这根本不是一场战争，这就是一场屠杀。侯赛因和他的追随者们，包括队伍里的妇女和儿童，全部被残忍地杀害了。这场卡尔巴拉战役在什叶派的历史上留下了一道永远无法愈合的伤痕。直到今天啊，全世界的什叶派穆斯林每年都会举行盛大的活动来纪念侯赛因的死亡。很多虔诚的信徒甚至会用铁链鞭打自己的后背，用流血的方式来表达他们的哀悼。这仇恨的种子也就这么埋下了。除了这些，五麦叶王朝还面临着很多其他的问题，比如说他们把阿拉伯人视为一等公民，而把那些后来皈依伊斯兰教的波斯人、中亚人都当成二等公民，这就让很多新加入的兄弟们心里不爽了。我们不都是信同一个真主的吗？怎么还搞区别对待呢？税收政策也引起了很大的矛盾。按照伊斯兰的法律，穆斯林是可以免除某些税的，但五麦叶政府为了增加收入，继续向这些新皈依的穆斯林征税。此外呢，很多虔诚的穆斯林还觉得五麦叶家族的这帮统治者们实在是太世俗化了，觉得他们忘了当年在沙漠里吃糠咽菜的艰苦岁月了，一个个都沉溺于奢华的生活，建豪华宫殿，搞派对，完全背离了伊斯兰教倡导的简朴原则。说白了就是忘了初心。所有这些不满就像干柴一样，越堆越多，最后就差一把火了。在公元8世纪，这把火终于被点燃，各种反对五麦叶统治的势力联合了起来，组织成了一支强大的军事力量。一场大革命就这样的爆发了。这场革命的领导者是阿拔斯家族，他们很聪明，打出了一个谁也无法反驳的旗号。他们声称自己是先知穆罕默德的叔叔阿拔斯的后裔，要是比血统，我比你五麦叶家更正宗。公元750年，革命军最终击败了五麦叶的军队，然后展开了极其血腥的报复，几乎整个五麦叶家族都被残酷地屠杀掉了，男女老幼是一个都没放过。据说这帮革命者甚至把五麦叶哈里发们的坟都给刨了，把尸体拖出来鞭尸。但是百密一疏，有一个五麦叶的王子就逃了出去，他一路向西逃到了遥远的西班牙。当然这都是后话了。从这片混乱和血腥之中呢，崛起了一个全新的王朝——阿巴斯王朝。这俗话说乱世终结，盛世开启，这个动荡的时期总算是结束了。阿拔斯王朝的哈里发们统治了伊斯兰世界长达500多年，而这段时间也将是整个伊斯兰历史上最辉煌最灿烂的一个时代。阿拔斯人这帮新领导上台之后不久，就在中亚那边打了一场非常重要的战役，而他的对手就是咱们中国的大唐。公元751年，在中亚的塔拉斯河畔，阿拔斯的穆斯林军队和唐朝安西都护府的高仙芝将军率领的军队战了一仗。这场著名的达罗斯之战，结果是穆斯林军队获得了胜利。这场战役之后，唐朝从此就基本上失去了对中亚地区的控制权，而伊斯兰教就开始在这一片地区广泛传播开来。但是这场战役最有意思的地方是让穆斯林有了一个意外的收获。在这场战役中，穆斯林军队俘虏了一批唐朝的士兵，好巧不巧，这批俘虏里边有一些是造纸的工匠，就是这帮工匠把造纸术传到了伊斯兰，后来又通过伊斯兰传到了欧洲。所以说这场仗无意中改变了整个世界的历史进程。阿拔斯王朝的思路跟前朝的五麦叶不太一样，五麦叶王朝是个战争狂人，天天就想着开疆拓土。阿拔斯人他们觉得地盘已经够大了，是时候停下来好好搞搞内部建设，发展一下经济和文化了。于是他们决定迁都，而且不是简单的搬家，是直接建一座全新的首都。公元762年，第二任的哈里发曼苏尔选择了在幼发拉底河和底格里斯河交汇的地方，开始建造一座举世无双的圆形城市。
这座城市就是后来大名鼎鼎的巴格达。城市的设计在当时绝对是超前的，最外围是巨大的圆形城墙，城市的最中心是哈里发的红卫宫殿和大清真寺，然后从中心向外辐射出4条笔直的街道，把整个城市分成了不同的区域，有商业区、住宅区和手工业区，规划的是井井有条。这座圆形之城很快就成为了当时世界上最大最繁荣的大都市，没有之一。人口在鼎盛时期达到了上百万人，在那个年代，欧洲最大的城市，比如伦敦、巴黎，可能连10万人都不到。巴格达就是那个时代的世界中心。后来的历史学家都把阿拔斯时期称为是伊斯兰文明的黄金时代。这个时期的巴格达就像一块巨大的磁铁，吸引着来自世界各地的学者、艺术家和商人。当时的哈里发们也特别舍得在文化和科学上花钱，他们建立了一个叫智慧之家的机构，是个集图书馆、翻译院和顶级科学院于一体的超级学术机构。大量的用希腊语、波斯语和梵语写成的古代科学和哲学著作都被源源不断地运到这里，然后由顶级的学者们翻译成阿拉伯语。古希腊的柏拉图和亚里士多德的哲学著作，还有欧几里得的几何学、托勒密的天文学，全都被他们翻译了过来。可以说，人类古典时代的智慧结晶都被他们给抢救并且保存了下来。但是穆斯林学者可不只是简单的当一个知识的搬运工，他们更厉害的地方是在这些古人的知识基础上进行了大量的原创性研究。比如说在数学领域，他们发明了代数。在天文学方面，穆斯林学者不仅绘制了极其详细的星图，还改进了地球测量的方法，算出的地球大小和我们今天的数值几乎差不多。直到现在，天文学里很多恒星的名字依然沿用当时的阿拉伯语的称呼。在医学领域，有一位大神级的人物叫伊本希纳，在西方被称为阿维森纳，他写了一本医学巨著《医典》。这本书在欧洲医学院里被当作标准教材，整整用了好几百年。除了医学之外，伊斯兰世界的学者们在光学、化学、药学、哲学等等也都留下了深远的影响，几乎在每一个领域都有穆斯林学者的杰出贡献。可以说，在欧洲还处于黑暗的中世纪的时候，巴格达的智慧之光就已经照亮了整个世界。但是再辉煌的王朝也逃不过历史的周期率。就在这一片繁荣的表象之下，从公元9世纪中叶开始，阿拔斯王朝开始慢慢走下坡路了。巴格达的哈里发们逐渐失去了对整个庞大帝国的实际控制权，各个地方上的穆斯林王朝纷纷崛起。说白了，就是地方上的军阀做大了，开始不听中央的话了。还记得武麦叶家族逃出来的那个小王子吗？他早就在西班牙建立了一个独立的国家，压根儿就不承认你阿拔斯哈里发的权威。在北非，各种柏柏尔人的王朝也纷纷独立，在伊朗和中亚，波斯人的王朝也重新掌了权。巴格达的哈里发们的政治和军事权力被一点一点的架空，最终沦为了一个徒有虚名的傀儡。他的地位就跟日本幕府时代的天皇一样，大家表面上还尊敬你，但实际上就是个吉祥物，没实权了。除了地方军阀不听话之外，在帝国的心脏地带也发生了一个重要的变化，就是阿拉伯人在帝国里的主导地位开始削弱了。最早跟着先知打天下的那都是阿拉伯人，到了武麦叶王朝，那更是搞阿拉伯人优先，把阿拉伯人当成一等公民。但到了阿拔斯王朝，情况变了，大量的波斯人重新获得了非常重要的地位。当时朝廷里的很多高官、大学者都是波斯人，但是真正改变了后面几百年伊斯兰世界格局的还不是波斯人，而是一股来自中亚大草原的神秘力量——突厥人。这些突厥人开始大量的进入伊斯兰的世界。他们一开始是作为奴隶士兵被引进来的，就是当时的中东统治者们，他们从草原上然后去购买或者俘虏那些年轻力壮的突厥小伙子，然后把他们带回来进行严格的军事训练，把他们打造成最职业、最能打的军人。这些奴隶士兵在阿拉伯语里有个专门的称呼叫马穆鲁克，意思就是被拥有的人。他们觉得我找一帮外地来的小伙子，他们在这边没亲戚没朋友，无牵无挂，肯定对我最忠诚啊！我让他们当我的私人卫队，看家护院。
是肯定靠谱。起初这剧本确实是这么演的，这帮马穆鲁克作战勇猛，忠心耿耿，是哈里发最信赖的保镖。但是慢慢的，这剧本就开始跑偏了。这帮保镖的势力是越来越大，人数越来越多，逐渐就掌控了军队，最后甚至开始干预政治了。今天看这个哈里发不顺眼，直接就给废了，换他弟弟上。明天觉得新上来的这个也不行，再给换了。所以说从这个时候开始，伊斯兰世界的故事就不再仅仅是阿拉伯人的故事了，它变成了一个由阿拉伯、波斯和突厥人共同书写的一个更多元也更复杂的故事。说完了帝国心脏地带的变化，咱们再把目光投向帝国的边缘地带。在帝国的最西部，也就是今天的西班牙，那地方从来就没被阿拔斯人统治过。五麦叶王朝的残余势力就是那个在灭门惨案中唯一逃出来的五麦叶王子阿卜杜勒拉赫曼。他历经了千辛万苦，一路从大马士革逃到了西班牙，然后就在西班牙的科尔多瓦建立了一个独立的继续用五麦叶这个名称的国家，跟东边的阿拔斯王朝分庭抗礼，互相不承认。伊斯兰教在西班牙的存在持续了将近800年，而且创造了极其辉煌的文明，像科尔多瓦的大清真寺、格拉纳达的阿尔汉布拉宫都是那个时代的杰作。但是西班牙北部的基督教王国发起了一场收复失地运动，逐步蚕食了穆斯林的领土，最终将他们赶出了伊比利亚半岛。到了1492年，随着最后一座穆斯林城市格拉纳达的沦陷，就标志着伊斯兰教在西班牙长达800年的统治正式终结了。说完了西边，咱们再来看东边。在东边，也就是伊朗和中亚那一片，各种波斯人的王朝也是自己在那儿当起了土皇帝。这些波斯王朝里有一些还推动了波斯文化的复兴，因为自从被阿拉伯人征服之后，辉煌的波斯文化受到了很大的打击。现在波斯人又重新找回了文化自信，波斯语重新焕发了生机，但这一次它采用了阿拉伯字母来书写，也就是我们今天看到的波斯文的样子。波斯诗人菲尔多西写出了一部史诗级的巨著《列王纪》，这本书讲述了波斯从创世一直到被阿拉伯人征服的全部历史，后来就成了波斯这个民族的民族认同的核心。就在这两边都开始闹独立的时候，中间的巴格达也出事了。公元945年，一个重大的转折点到来了，一个来自伊朗北部的信奉什叶派的波斯白裔家族，他们直接带兵控制了首都巴格达。这就有意思了啊！白衣人是什叶派，而被他们控制的阿拔斯哈里发是逊尼派。按理说这俩是死对头啊，但白衣人接下来的操作让所有人都大跌眼镜。他们没有废掉逊尼派的哈里发，而是限制了他所有的权利，把它变成了一个纯粹的象征性的存在，就像是挟天子以令诸侯。哈里发，你继续当你的精神领袖，发表演讲啊，盖章什么的就行了，但实际的权利，那对不起归我们了。白裔家族就以这种方式统治了包括伊拉克和伊朗在内的大片地区，持续了100多年。与此同时，就在东边这帮波斯人把哈里发当成吉祥物的时候，西边另一个更牛的什叶派王朝也崛起了，这就是大名鼎鼎的法蒂玛王朝。这是一个雄心勃勃的阿拉伯什叶派王朝，他们打出的旗号比谁都正宗。他们声称自己是先知穆罕默德的女儿阿里的妻子法蒂玛的直系后裔，所以才叫法蒂玛王朝。法蒂玛王朝的势力从北非一直延伸到埃及，他们还在尼罗河畔建立了一座全新的首都开罗。开罗也迅速成长为一座辉煌的城市，但是他们可不满足于只在埃及当老大。他们公开向东边的阿拔斯哈里发叫板，宣称只有他们才是穆罕默德合法的继承人，你们巴格达的那个就是个冒牌货。他们还管理着一个遍布各地的什叶派传教士网络，这些传教士秘密地在逊尼派统治的地区活动，搞地下工作，试图争取更多的追随者。这就在逊尼派里引起了巨大的恐慌，他们就担心这什叶派会不会从内部把他们的统治颠覆了。虽然法蒂玛王朝统治长达200年的时间，控制着包括叙利亚、巴勒斯坦、埃及和北非的大片领土，但他们也始终没能攻陷巴格达。
没能实现统一整个伊斯兰世界的梦想。到了公元10世纪，在法蒂玛和白翼这些什叶派王朝在政治上取得巨大成功的背景下，什叶派的伊斯兰教也作为一个明确的宗教运动逐渐的成型了。大家的共同点就是支持阿里的后代当老大，他们相信阿里和他的后代被赋予了特殊的神圣权威，他们被称为伊玛目，也就是领袖的意思。什叶派认为这些伊玛目是绝对不会犯错的，他们就是真主在人间的代表。但是不同的什叶派的支派在伊玛目数量和身份上也有分歧，比如最大的12伊玛目派，他们认为一共有12位伊玛目，而最后一位在公元9世纪神秘的消失了，但总有一天会重新出现，给世界带来正义。而法蒂玛王朝信的是伊斯玛仪派，他们只承认前7位伊玛目。到了这个时候，统一的伊斯兰帝国早就名存实亡了，西班牙、北非、埃及、伊朗和中亚都出现了独立的政权。就在这个山头林立、各路诸侯并起的时候，一股来自外部的毁灭性力量马上就要登场了。这股力量将会让所有这些内部的争斗都显得像小孩子过家家。这次登场的就是咱们之前提到过的突厥人。在公元10世纪和11世纪，中亚遭遇了政治和气候的双重挑战，就是草场退化，草不够吃了，部落之间的竞争也越来越激烈，内卷的厉害，没办法，就只能往外走。于是突厥部落就开始了大规模的向西迁徙。这些突厥人那可不是什么善茬，他们是纯粹的游牧民族，整个生活方式就是以马匹和牲畜为中心的，他们可以说是天生的骑士，从小就在马背上长大，个个都是优秀的骑射手。就这样，大量的突厥人就涌入了中东地区。他们融入中东的过程是一个清晰的3步走的战略。第一步就是皈依伊斯兰教。这帮突厥人很聪明，他们知道要想在这片地盘上混，首先得入乡随俗，信仰得跟上。他们中的大多数都皈依了当时人多势众的逊尼派。第二步是迁徙，他们离开了越来越干旱的草原，来到了更富饶、水草更丰美的中东地区。而第3步也是最关键的一步是接管政权。他们利用自己无与伦比的军事优势，逐渐的就掌握了政治权力。公元1055年，一个非常强大的突厥逊尼派家族塞尔柱人就率领着大军浩浩荡荡地进入了首都巴格达。他们就把之前控制着巴格达的什叶派的白衣家族给赶跑了。他们的领导者采用了一个新的头衔，叫苏丹。苏丹这个词在阿拉伯语里的意思就是权力。从此以后，苏丹这个头衔将在中东的统治者中流行好几百年。塞尔柱人很快就建立了一个庞大的塞尔柱帝国，统治着从中亚一直到地中海沿岸的广阔领土。他们虽然占领了巴格达，但并没有废掉那个早就没啥实权的阿拔斯哈里发，而是让他继续保留着哈里发的头衔，自己则以苏丹的身份来掌握实际的军政大权。因为塞尔柱人非常清楚，阿拔斯的哈里发虽然没有军队，没有实权，但他仍然具有巨大的象征意义。人家毕竟是先知家族的后裔，是整个逊尼派穆斯林世界的宗教领袖，拥有他的祝福，就等于给自己的统治盖上了一个官方认证、绝对合法的章。塞尔柱人就这样保护着阿拔斯哈里发，还帮他抵御西边那什叶派的法蒂玛王朝的威胁。他们摇身一变，就成了逊尼派复兴的推动者和保护者，这也就为他们赢得了整个逊尼派的广泛支持。公元1071年，在安纳托利亚东部的曼奇科尔特发生了一场改变世界地图的战役，塞尔柱苏丹率领的突厥军队干净利落地击败了拜占庭帝国的皇帝亲率的大军。这场战役的后果是极其深远的，这使得安纳托利亚，也就是今天土耳其的大部分地区，它的大门向无数的突厥部落敞开。在接下来的几十年里，成千上万的突厥游牧民带着他们的羊群和马匹，像潮水一样涌入了安纳托利亚高原。这片土地在过去1000多年里一直是说希腊语信基督教的地方，但现在它开始逐渐的转化为说突厥语信伊斯兰教的地方。在安纳托利亚塞尔柱人的一个分支建立了一个叫罗姆苏丹国的国家，这个国家就是土耳其的前身。但是就在塞尔柱帝国如日中天，准备大展拳脚的时候，
一个谁也没想到的新玩家从西方登场了。而这股来自西方的新势力就是大名鼎鼎的十字军。公元1095年，远在罗马的教皇呼吁欧洲所有的基督徒们都拿起武器前往东方，把圣地耶路撒冷从穆斯林的手中解放出来。1099年，准备不足的穆斯林世界就被打了个措手不及，十字军攻破了耶路撒冷的城墙，在城中进行了极其疯狂的屠杀。他们在接下来将近200年的时间里都一直在中东地区存在着。在这期间，穆斯林和十字军之间发生了无数次的战争，当然也有和平共处的时候。总的来说啊，当时的穆斯林世界是有点瞧不上这帮十字军的，他们倾向于把十字军看作是有点野蛮的入侵者。面对十字军的威胁，四分五裂的穆斯林迫切的需要一位强有力的领导人来整合力量，组织反击，力挽狂澜。而这个人也很快就出现了，他就是萨拉丁。在1171年，他推翻了在埃及信奉什叶派的法蒂玛王朝，自己建立了一个新的叫阿尤布的王朝，统治着埃及和叙利亚。他也成功的团结了当时已经分裂的穆斯林势力。在1187年，在著名的哈丁战役中，萨拉丁的军队彻底击溃了十字军的主力部队。几个月后，他兵临耶路撒冷的城下，和当年十字军攻占耶路撒冷时搞大屠杀的野蛮行径形成了鲜明的对比。萨拉丁对城里的基督徒表现出了令人称道的宽容和骑士精神。这种品格让萨拉丁不仅赢得了穆斯林的爱戴，也赢得了他的敌人基督徒们的尊重。虽然在这之后欧洲又发动了好几次十字军东征，但是他们的力量却是越来越弱。到了1291年，随着十字军最后一个据点的沦陷，这个持续了近200年的十字军时代终于结束了。十字军走了，萨拉丁也去世了。中东表面看上去已经恢复往日的平静，其实内部的分裂和权力争斗还在继续，而强大的塞尔柱帝国也开始衰弱。这时候，一个叫花剌子模的新帝国崛起了。他们趁乱抢走了伊朗和中亚的大片地盘，一度也是非常强大。但他们不知道的是，一场空前绝后的灾难正在向他们逼近。真正的大 boss 正在蒙古的草原上集结。1218年，花剌子模国的统治者犯下了一个堪称史上最作死的错误。那时候成吉思汗刚刚统一蒙古高原，想着跟周边的国家搞点生意，于是一支蒙古商队就到了花剌子国。结果没想到这支商队到了花剌子模境内，不仅财物被劫，还把人给杀了。更离谱的是，把成吉思汗派去交涉的使者也给砍了。这一下是彻底激怒了成吉思汗，于是蒙古大军的复仇风暴就此拉开了序幕。1219年，成吉思汗亲自率领蒙古大军西征。接下来发生的事情已经不能用战争来形容了，那简直就是一场浩劫。蒙古铁骑所到之处，无数的人被屠杀，一座座曾经繁华无比的城市，无不例外的都成了废墟。成吉思汗死后，他的孙子序列兀就继承了征服西方的任务。1257年，序列兀派使者到巴格达，要求那个当了几百年吉祥物的阿拔斯哈里发投降。当时的哈里发呢，可能是当吉祥物当久了，忘了自己几斤几两，他就拒绝向这些来自草原的蛮族屈服。1258年1月，蒙古大军包围了巴格达，经过10几天的围攻，城墙被攻破了。接下来的1周里，巴格达经历了它历史上最黑暗也是最恐怖的时刻，数十万人被屠杀，底格里斯河的河水据说都被鲜血染成了红色。最让人痛心的是智慧之家的毁灭。咱们之前说过，那个地方是伊斯兰黄金时代的智慧结晶，几百年积累下来的无数珍贵书籍和知识，在短短几天之内就化为了乌有。据说蒙古人把书都扔到底格里斯河里，形成了一座可以走马的桥。而那位宁死不屈的阿拔斯哈里发结局更是凄惨。蒙古人认为王公贵族的血是高贵的，不能留在地上，于是他们就把哈里发用一张大地毯给紧紧地卷了起来，然后让无数的马从地毯上来回踩。就这样延续了500年的阿拔斯王朝悲惨地结束了。但是蒙古人的进军并没有就此停止，序列兀又将目光转向了埃及。当时统治埃及的是咱们之前提到过的马穆鲁克苏丹国，就是那帮突厥奴隶士兵，他们被买过来接受了最严格的军事训练，成为了那个时代最精锐的战士。1250年，他们发动了政变，
推翻了萨拉丁建立的阿尤布王朝，奴隶就此成为了主人。1260年，在巴勒斯坦的埃因贾鲁特战役中，这支由奴隶组成的马穆鲁克军队和战无不胜的蒙古大军相遇了，但是出乎所有人意料的是，他们击败了蒙古人。这是蒙古大军开始西征以来第一次遭遇如此重大的失败，马穆鲁克军队就阻止了蒙古人征服世界的脚步。马穆鲁克的苏丹拜巴尔斯不仅击退了蒙古人，还顺手把中东地区残存的那些十字军据点也给一锅端了。这一系列的战功为马穆鲁克人赢得了伊斯兰教捍卫者的形象。他们以奴隶之身行救世之事，继续统治了埃及和叙利亚长达250年。到了13世纪末，庞大的蒙古帝国也开始分裂。但有意思的是，其中一些分裂出来的蒙古王朝和很多蒙古的精英阶层居然逐渐地皈依了伊斯兰教，还采用了突厥语。但是蒙古人怎么可能就此罢休呢？100多年后，一个新的征服者出现了，他的名字叫铁木儿。从1370年开始，铁木儿从今天的乌兹别克斯坦撒马尔罕出发，又把伊朗、伊拉克和叙利亚这些地方给征服了一遍。他和当年成吉思汗一样，也是极其的残暴。而在伊斯兰世界的西部，一支新的穆斯林力量正在悄悄崛起，它就是奥斯曼帝国。大约在1300年左右，一个名叫奥斯曼的人成为了安纳托利亚一个小型突厥穆斯林公国的领导人。奥斯曼和他的后代们就像开了挂一样，不断的扩张，他们逐渐征服了整个安纳托利亚和欧洲巴尔干半岛的大片领土。1453年5月29日，一个历史性的时刻到来了。年轻的奥斯曼苏丹穆罕默德二世率领大军向君士坦丁堡发起进攻，但这一次他们带来了一种全新的武器——大炮。经过50多天的狂轰滥炸，曾被认为坚不可摧的城墙终于倒塌，至此延续了1000年的拜占庭帝国彻底走向灭亡。君士坦丁堡的陷落在世界历史上也被认为是中世纪结束、近代开始的象征。这座伟大的城市后来被改名为伊斯坦布尔，成为了奥斯曼帝国的新首都。君士坦丁堡的陷落标志着一个新时代的开始，一个横跨欧亚非即将与欧洲列强展开数百年争霸的超级帝国正式的登上了世界舞台的中央。征服君士坦丁堡之后，他们继续扩张。1516年到1517年，当时的苏丹塞利姆一世，他利用最先进的火药技术发动了一场闪电战，直接就把埃及和叙利亚给占领了，还把那个成功抵御蒙古大军的马穆鲁克苏丹国给灭了。他终止了在开罗被马穆鲁克人当吉祥物一样供着的哈里发。然后他宣布，我奥斯曼苏丹塞利姆一世就是新的哈里发，是整个伊斯兰的新领袖。你看这一下，哈里发这个头衔在当了几百年吉祥物之后，终于又回到了那个最有权势的人手里。军政大权和宗教最高领袖的身份在此时合二为一了。从此，奥斯曼帝国控制着中东、北非和欧洲东南的广大领土，成为了当时伊斯兰世界最强大的国家。就在奥斯曼帝国在西边大杀四方的时候呢，在16世纪，它的东方也形成了另外2个非常重要的伊斯兰帝国。第一个叫萨法维，这个帝国统治着今天的伊朗，他们做了一件对后世影响极大的事，就是把什叶派定为了国教。这就是为什么直到今天伊朗也是世界上最大的什叶派国家。第二个是莫卧儿这个帝国统治着印度美轮美奂的泰姬陵，就是莫卧儿帝国的皇帝沙贾汗为他心爱的老婆修建的。奥斯曼、萨法维和莫卧儿这3个同时期存在的强大伊斯兰政权，被后来的历史学家称为是3代火药帝国，因为他们都是依靠先进的火药技术才建立和维持了他们庞大的统治。这3个帝国也代表了伊斯兰古典文明最后一个辉煌的时代。奥斯曼帝国是这3个帝国里最长寿的一个，从14世纪一直到20世纪初，足足存在了600年。但是再长的王朝也终有落幕的一天。在第一次世界大战中，奥斯曼帝国加入了同盟国，结果战败，随后奥斯曼帝国也就瓦解了。1924年，新成立的土耳其共和国正式废除了哈里发制度，伊斯兰历史上的最后一个哈里发国也就这样的终结了。从阿拉伯半岛的沙漠部落到阿拔斯王朝的黄金时代，再到蒙古入侵，最后到奥斯曼帝国的崛起与灭亡，我们走过了这1000多年的伊斯兰历史，
看到文明的兴衰和低谷，但是历史还在延续，谁又知道明天会发生些什么呢？那么感谢您的收听收看，我们下次再见吧。